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！刚才表哥打电话说他们村上正在砍树，树上掉下来一窝花喜鹊，我就骑着电动车赶快跑过来，10公里的路程，到达了现场，果然是在砍树，树基本上都倒了，就找到了这个喜鹊的窝，就是这个地方。但是看到了3只小喜鹊，这是从窝边了，应该是还有的，不过我找了半天就找到了这3只，看3只小可爱，太可怜了，这也没办法了，没有家了，因为我来的比较急，没带什么东西，就带了一个小袋子，然后准备把这3只小喜鹊幼鸟给带回家吧。早晨把树给拔掉的，到现在已经是半天多的时间了。我把它带到家又过了半个多小时，可是3只小鸟已经是奄奄一息了，感觉到一点力气都没有了。我就找了个保温箱，垫了点木屑，看情况不妙呢，我赶快给它准备了吃的。这是家里的小鸡饲料，先用这种方式给它拌一拌，先把它们给喂饱，然后让它们继续保温吧。它们的身上现在是冰凉冰凉的状态。哎呀，我觉得还是掰开嘴给它喂喂，让它喂饱，让它增加点体力，然后再用保暖的方式，这样可能体力会恢复一些，慢慢身体就会好了。所以说就是一个一个的掰着嘴先喂一下，让它们吃饱。3只小喜鹊呢都需要掰着嘴喂，它们已经没有力气张嘴了，所以说还是挺麻烦的。然后3只小鸟轮着喂吧，然后我决定一个个把它们给喂饱。现在每一只小鸟都吃到了饲料，基本上是吃饱了。吃饱后呢，发现它们竟然有2只睁开了眼睛，果真恢复体力还是很快的。接下来我们让它继续保温吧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到这儿吧。